今行くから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姆。好的，来我们这款乐学小队。好，这边是登录的方式啊 ，Facebook、Google、游客。好，公告7月29日哦。哦，开启新服 S5。好。善良的老吴啊，就是点击战斗，然后可能要布阵啊，召唤伙伴来布阵。先点一下，我这个滑鼠点着点着都快坏掉了。滚轮装件已经挂了，新买没多久而已。我现在把那个录麦克风的声音调到最大，看会不会爆音啊？爆音的话，以后就继续调小声一点好了。哎哎，他已经自己打了。我已经自己打了、欸，我这边先升级一下。怎么挡住这个画面啊？奇怪的 bug， 一个小游戏啊。今天打开 Play 商店，首页看到的。好，来抽伙伴吧。哎，还没有，我们是城市员呢、啊。挡住了、啊，我都不知道我剩下几级，奇怪的 bug。好，水晶里面来抽角色，抽伙伴。我本以为他会不会是一些动漫 IP 的角色，看起来好像还好哎、欸。就是这种细细的这种火柴人的那个手脚。我还是要自制一点哦，点一点点一点，它就会自动开始点起来，你就可以放开你的左键。好，来练一下伙伴，卧底阿浩，我只知道陈浩南的、啊，不过这长得一点都不像陈浩南，这个是那个包租婆，周星驰功夫里面的包租公、包租婆、包租公嘛，啊，这个是有啦，七龙珠出来了，贝吉塔，七龙珠就动漫角色 IP 出来了，但是这个被告的几率蛮低的啦，因为有改锅、平底锅，我怎么返回啊？主角要25级，使用挂机道具，这个豆浆、充能小推车。好，十分钟的挂机出来了，帮你点啊，帮你点，你就更轻松啊，可以做其他事情。今天是7月31日。抽到了一个蘑菇啊，这就每个游戏都有了蘑菇，风之谷的蘑菇。好，他好像在点一下不会缩放啦，难怪想说怎么都没反应，有的是点一下就缩起来，那你要直接这样切，他没有再点一下缩放，然后我就觉得卡卡的，他没有那个功能啊。BGM 不好听啊，普普的。哎、欸，我们怎么不见了？这是什么奇怪的 bug？ 我不见了。然后，哦，这边是在进行那个引导教学啊，那个引导剧情。大蛇出来了，哦罗曲，哦罗曲 ，KOF 的大蛇。
看起来是恶搞型的，不过这个大蛇的手脚是正常版的，这个应该是手出啊。好，八岐大蛇，没有，它就叫大蛇而已。大蛇之力，目前我觉得音乐不好听，其他还好，然后没有什么打击感，因为。这个如果有打击感的话，音效必须要搭配嘛，它就会很吵，不不，一直吵，一直这个水球一直射水球的声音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蓝色的水晶球啊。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，我今天比较晚录游戏，已经两点了，才录第二个游戏。突然想到啊，哎，待会我要录什么游戏啊？待会已经没有游戏了，我要去找游戏耶。然后 KOF All Star 也不知道录什么，因为已经要结束营运了，没有新东西了，没啥新东西了。这边的那个装备等级要40，装备背包吗？装备等级要放哪里啊？上单打野，中单辅助射手，没有装备啊。哦，这里他没有另外做一个装备界面，你必须点进来，然后这个挡住画面的都看不见，然后你没有上页，你必须点空白处，就是玩起来很别扭啊，非常别扭。它的很多设定让我觉得点起来很奇怪。不要评分，千抽福利 ，OK， 送千抽。然后我们又呈现黑画面，刚刚又黑画面，不能做事情。好，免费千抽，就三选一。然后提摩必须死，野比大雄、李逍遥、林黛玉。这个是同人哦 ，Kirito 刀剑神域，绿巨人浩克，孙悟空，麦当劳叔叔，周星驰，那就恶搞电视剧啊、电影啊、动漫或啊、游戏啊。这边是豪华战令，有点卡、啊，我觉得按起来不太流畅啊。李逍遥，李逍遥的《仙剑奇侠传》跟那个《轩辕剑》的 IP 都卖掉啦，已经不属于台湾公司了，应该都是卖给大陆公司的吧？前一阵子的新闻啊，玩家不要再停留在过去啦。那个负责人说的，好像有讲这句话，老玩家不要再回。要向前看，不要一直回忆过去。仙剑应该有30年了吗？有哎、欸，有30年了，30年的老 IP 了，练得有点慢了，觉得。然后我老是想要把它缩下来，缩不下来再点回来，因为我们这个主角要练到25级啊，再慢慢来。哎呀，这游戏怎么那么快就没事做了？好快就没事做了，跟那个英雄你好狗那些比起来比较没事做哎。这有盲盒，没有券。来领一下吧。哎，怎么还有惊叹号啊？第一天每日福利已经第二天了，为什么第二天呢？七日狂欢，好，你还会挡住啊，我都看不见。荣耀之塔通关哦，爬塔
好，挑战一下。这个爬塔就是回合制，回合制，然后可以加速，然后跳过。好胖的卢夫哦，八神钢铁人，刚刚看到那个卢夫啊，火影忍者鸣人，这个不知道是谁，看不出来。柯南是不是？这有点像柯南队长，美国队长。好，挑战失败啦！哇，直接100等嘞！我哪来的经验值啊？刚刚领的什么东西？领一堆经验值。好，我班要练到一星哦。我要怎么星？哦，这里有进阶啦。哦，200个进阶，你进阶一下。突然间很有事做哦。我有超级蘑菇、贝吉塔、卧底阿浩。第32关了。啊，我不是进阶了吗？这样不算是不是？那什么是一星啊？这里。哦，需要碎片来升星哦。你早讲嘛。我没搞清楚啦，它这个是升星功能。强化一下我们的装备。被我强化完了，没有资源了。好，主线。他才252，我已经打到34去了。挂机奖励在哪里啊？这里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挂机奖励。这样又可以练了吧？好，主线要40关。然后这边又长出了一些功能啊。什么许愿喷泉、限时水晶、限时招募、限时排行榜，都是限时的哦。这些人怎么给我感觉是那个啊？是玩家吗？还是他们自己游戏产生的 ID 啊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得心应手，萌萌的小红，这边可以换我的那个头像。然后呢 ，ID 可以改名，先不改了，懒得改了。然后上路、中路、下路，我现在只有3个伙伴而已。设置的部分就这样。然后选服公告，刚刚有看了吗？7月29是最新伺服器，我应该是最新伺服器吧？可能预设就在最新伺服器吧？对啊，我现在是善良的老吴啊。所以那个感觉，这个排行榜上面那些人，感觉他们是好像是也是产生的耶 ，ID 也是自己产生的。啊，十分钟过去了，我没有自动功能啦。我有吗？有100钻，那我怎么喝？食用，好，继续喝豆浆。充能小推车，好，这边有邮件呢，欢迎来到打工人世界。这个世界每个人都是打工人啊，我也是打工人啊，帮 YouTube 打工啊，帮他们赚钱啊，就是打工人。你如果不要成为打工人，你就要有被动收入嘛。那什么是被动收入？就是投资股票啦、投资基金啊那种，比较算是被动收入。大部分人都是工薪阶级啊，大部分嘛，除非你自己当老板了。
不是当包租公啊，包租婆啊，有个被动收入这样。有每天有看我频道的人，你前阵子应该知道，我大概5、6月都在搞我的房子嘛，已经租出去，所以我现在有一笔被动收入，也是算被动收入，但是我是有找中介，中介会给你收1个月房租，他会再跟那个租客收半个月房租，然后加上你整理房子要钱嘛，整理房间要找人去整理房，要修缮啊什么，要维护啊。还要买家具啊，买家电啊，那都是要投入，先投入，然后再来就是找房客，你要有1到2个月的空窗期，所以那个租金不是一年你就收12个月，东扣西扣，你可能就收个10个月吧，10个月啊，9个月啊，因为你就是有空窗期，除非那个租客长期跟你住下去吧，我是签1年约而已啊。然后你还要再缴税啊，租金收入要缴税。我看了那个要缴，就是你的收入可以抵扣大概就40几趴吧，所以你要报50几趴，你的收入租金收入要报50几趴的税，大概是这样吧。不如去买股票、买基金，找个有5趴收益的更赚，买 ETF。只是说房子有机会会涨啊。就这样而已啊。好，那我们就玩到这边啦。我是哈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期再见喽，大家拜拜。